在萨尔布吕肯公开赛的男双决赛上演台湾内战，李哲辉、杨伯轩和卢敬尧、杨伯涵兄弟戏强打成了激烈的三局大战。第一局粉色上衣的李哲辉、杨伯轩利用许多往前及中前场的有效控制，破坏对手重心并掌握进攻机会，以21-11开出红盘。但是身穿蓝色上衣的卢敬尧、杨伯涵在欧洲系列赛火力全开，连续两战晋级决赛，进入第二局也打出气势。在拉锯的过程当中，杨伯涵在后场起跳喊得很大声，球拍却收力，让球轻轻地回到网前急坠。演技加上实力的精彩好球，让现场球迷看得大呼过瘾。羊肉炉扛住了一局落后的压力，以21-17将局数扳回一城。来到了决胜局，台湾男双亲兄弟明算账，战况打得更加激烈，一路缠斗到了 deuce 的情况之下，卢敬尧还因为扑救球导致持拍手肘和手指都擦破皮流血，赶紧到场边治疗之后再度回到场上，幸好受伤没有影响到手感。卢敬尧这一波攻势强悍出击，连续两记杀球，一举打破了李哲辉的防线，并争取到了冠军点的机会。最后中场平抽档的短兵相接见真章，靠着对手回击挂网，卢敬尧、杨伯涵总算在第三度的冠军点拿下比赛，精彩的台湾男双内战也就此画下句点。羊肉炉组合以25-23赢得了决胜第三局，收下了两个人合作的第一座超级300等级冠军，而李哲辉、杨伯轩则是获得亚军，两组台湾男双一起站上颁奖台，在萨尔布吕肯公开赛的男双项目写下了金包银的亮眼成绩。Paris.